喂，你好。好，知道了，马上到。接到报案，江边发现尸体，走。哎，麻烦能退后一下啊，配合一下好吗？麻烦往后退一点啊。哪知道那么吓人呢？你说这大白天的能看到人在飘在上面。情况怎么样？真可怜，孩子挺小的。家属都来了，已经到了。小清华，你认识他？他是我在医院做义工的时候接触的第一个病人。我还记得3年前，他刚刚做完脑瘤手术醒来。甜吗？是不是很甜？安然，这个案子你可以选择回避。不，我想亲自参与尸检。除手术创口外，颅骨未见明显损伤，球睑结合膜可见出血点，口腔黏膜未见损伤，颈部皮肤未见损伤出血，指甲呈紫青色，窒息特征明显，可以排除外力带来的机械性窒息死亡。口鼻腔间蕈状泡沫，指尖有水草样物，是典型的死前溺死症状。死者手中的水草与江边的形态一致。死者是附近老船厂看守的儿子吴清华。吴清华和他父母平时就住在船厂里，有时候去河对岸来卖东西钓钓鱼。从小在江边长大的孩子，水性应该很好啊，怎么可能会溺水啊？这也是我们觉得奇怪的地方。你好，我们可以去小清华住的地方看一下吗？我想留这儿陪着儿子。小清华是一个晚期癌症患者。抱歉啊，打扰了。没关系，孩子都没了，打不打扰还有什么用啊？您是什么时候发现您和孩子不见的？早上起来尿急，我醒来的时候就发现不见了，我以为他去厕所了呢，结果等了半天也没回来，然后我们就沿着江边找，也没找到。那您是什么时候发现孩子的尸体的？太阳快升起来那会儿吧，我们找累了，说要不先回船屋看看，万一孩子自己回来了。结果我们回来一看，小清华，儿子，小清华，儿子。就在这时候，我们发现江边上飘着一个人，那件衣服是我们俩前2天刚给他买的，他那天第一次上身。您能带我们去看一下发现孩子的位置吗？
看这里。我怀疑这不是一起单纯的意外事件。从肩膀上的伤痕形状和手中的竹刺来看，凶手使用的作案工具很有可能是竹竿之类的物品。但是现场没有发现竹竿，江边也没有。小清华手掌的破口处已经没有明显的生活反应，这就说明竹刺刺入小清华手掌的时候，他已经几乎接近死亡了。凶手用竹竿抵住了小清华，防止他逃出手面。同时，竹竿在小清华的肩膀凹陷处留下了圆形的痕迹。这个时候，小清华挣扎抓住了竹竿，竹刺刺入了他的手掌，给我们留下了有效的证据。我们现在要找到这根竹竿来证明我们的推断。就这儿。这个位置离船厂已经很远了，一个小孩出来上厕所，不可能独自走这么远。哎，小清华平时爱来江边玩吗？不玩，身体不好，我们晚上都不让他出来。那平时来老船厂的人多吗？基本上没什么人来。林涛，我过去一下。需要把尸体送回去。我们怀疑这不是意外，还要做进一步尸检。是他杀？你们在附近排查一下，看没有竹竿之类的物品，很有可能是凶手的作案工具。好。黄焕，彪哥到了吗？通知了，在路上了。我们需要人手。警官，要把我儿子给运哪儿去？哎，吴哥，你还记得我吗？我是安然。安医生。安医生，我们家小清华没了，安医生。安医生，小清华活着的时候一直念叨您，说想您，让我们带他去看您。可是没想到，对了，小安大夫，要把我儿子给运哪儿去？我们现在怀疑小清华的死不是意外，所以我们把尸体运回去做进一步尸检。这怎么能不是意外呢？不是意外是什么呀？我们家小清华这么乖，全院的医护人员都喜欢他，谁忍心下这个手啊？啊！凶手再狡猾，也会天网恢恢，这个您不用担心。小清华呀！如果小清华还在的话，他肯定也不希望看见你这么难过。小清华病得很重，但他特别懂事儿。他在医院里待了3年，医院里每一个人都认识他，每一天都笑嘻嘻的，乐观又阳光。我记得有一次，他刚做完手术，眼泪啊，疼得一直在眼睛里打转，但就是不喊疼。他妈妈心疼他，一直在哭。反倒是他反过来安慰他妈妈：“不要怕，妈妈，我不怕死。”他说：“如果有下辈子的话，我一定陪爸爸妈妈久一点。”孩子太让人心疼了。苦难会使人成长和成熟，哪怕他是个小孩。吴清华，今年8岁，龙帆市第一人民医院脑外科脑癌患者。5岁的时候做过肿瘤切换手术，今年复发。前不久刚刚做了第1次的化疗，之后呢，在家休养，准备做第2次的治疗。今天早上7点，他的父母在江边发现了他的尸体。由于这个老船厂啊废弃了很多年了，江岸这一侧啊相对来说比较荒凉，唯一的有几个监控都在道路的另一侧，没什么线索。社会关系呢？
近3年，小清华一直在医院里面接受治疗。除了自己的父母之外，接触到的人也就是一些医护人员和病友。那这线索就很少啊。林涛，哎，你去趟医院，做一个补充走访。 姐姐，你还会再来看我吗？我会呀。小清华的死亡时间是今天凌晨2点左右。我们准备开炉吧。小清华患脑瘤的情况比较复杂，但可以排除脑瘤破裂死亡的可能性。你知道小清华的主治医生是谁吗？龙帆市医院脑外科主任江岸。怎么了？小清华的脑瘤会跟这个案件有关系吗？小清华的身体情况、预期寿命，他身上的任何一个细节，都很有可能成为我们的侦查方向和线索。行，那我去一下脑外科吧。 小清华真的是我见过最坚强的孩子，他那么顽强，和死神搏斗了那么多年，最终却死于人祸。找到那根竹竿了吗？还没有。扩大搜索范围，不要漏掉任何的疑点。收到。 大夫，我们2人都需要采血吗？是需要。走吧，媳妇儿，咱先回家吧。啊，儿子还在里面。 我儿子家里空荡荡的，我不敢回。我现在一闭上眼睛，是儿子在看着我。 吴哥，吴嫂，你俩怎么还在这儿？这都熬1天了，你们肯定累了，先回去休息吧。有消息我们第一时间通知你们。哎，媳妇儿，咱回去吧，要相信安法医和警察同志，别给他们添麻烦了啊！早点休息啊，嫂子。麻烦您了。 小清华很瘦，而且胳膊上有很多针孔。这些针孔呢，都很大，应该是滞留针所留下来的。还有，他的口腔黏膜有溃疡的症状，我觉得应该是化疗的副作用。总而言之呢，小清华生前，他的身体情况非常差。一个身体虚弱、和绝症对抗了3年的孩子。 你把他扔到水里，大概率都会死。为什么凶手要这么对他呢？我推测有2种可能：第一，凶手想要杀了他，但是又不忍心看他痛苦；
所以是想加快他的死亡速度。第二种是凶手想要亲手把小清华摁死在水里。这种情况能够充分说明，凶手是怀着极强的恨意的。到底是一个什么样的人会对一个8岁的孩子做这样的事儿？只要凶手去过现场，就一定会留下痕迹。你看看，你看，我孩子前2天还好好的，这2天又不行了。你还说不是你的问题，那是谁的问题啊？别激动啊，别激动，是这样的啊，我之前不是跟你们说了吗？按照医嘱，千万不能给病人停药。你们怎么给病人把药停了？在外面还找了一个这偏方。这药太贵了，我们吃不起啊！你买药的他说跟你的药是一样的呀，是不是？你以为我们没在你这里买药，你赚不到钱你就不管了你？使用偏方的是我们不对。但是现在孩子就那么危急，你不能见死不救啊！你把孩子推出到医院外，那就宣布死刑了呀！我求求你，求求你救救孩子，行不行？二位先冷静啊，先冷静。现在孩子这种状况非常复杂，如果进到医院里乱用药的话，反而出现问题了就。相信医生的，让他回家好好静养，这是对他好。哎，医生，我错了，医生，我不给他停药了，医生，他再过半天我们也给他吃，但是求求你，我求求你，你别碰我，救救孩子吧！江岸呢是医院脑外主任，学科的带头人，他手上有不少项目都是针对儿童脑瘤进行的研究。他其实是一个在专业领域上非常有地位的人。我以前实习的时候跟他接触过，只要不涉及学术，其实我觉得他脾气挺好，应该很好沟通。怎么办呀？好心疼江医生啊，这些天把他累成那样了。我看他是心烦，不知道是不是为了孩子抚养权的事情给闹的，把自己折腾得心力交瘁的。就是，有一天深更半夜的，在楼道里碰到江医生，脸色憔悴，吓了我一跳。哎，是谁在那？我们医院下班了。我是江岸。啊，是江医生啊，您早点回去休息啊。江医生你好，我们是市刑警队的。警察同志找我有什么事儿吗？我们这次来找您呢，就是想了解一下您的病人小清华的情况。哦，请坐，请坐啊。小清华他怎么样了？很遗憾，他去世了。啊？哦，是家属指向了医疗事故是吗？啊，跟医疗事故无关。那是什么？他杀？意外？江医生，我们今天来找您呢，就是想了解更多关于小清华病情的情况。啊，这个孩子吧，得的是一种非常罕见的侧脑式的脑膜瘤。这种病只要一确诊了，手术切除是唯一的治疗方法，而且手术风险非常大，没有人知道结果是什么。更重要的是，手术的费用极高。小清华的家庭不好，全家人都在外面筹钱，我们院方呢也是在尽力的减免他们的费用，但是结果非常不尽人意，所以这个孩子一直在保守治疗之中。那在医院的时候，小清华或者他的父母有没有和医院里的别人发生过什么矛盾或者冲突？没有。怎么？你们怀疑小清华的死是跟医院里的人有关系？我们警察办案呢是讲证据，不是靠怀疑。啊，那倒对。啊，不好意思啊。警察同志，你们刚才也看到了，这个楼道里面还有很多的病人在等着我呢。如果你们想再向我询问其他事情的话，请提前预约，我给你们留时间，好吧？请。啊，再见。啊，再见。这个江医生现在是不是有点古怪啊？我记得他以前对人很友善，对病人也负责任，
他照顾了小清华这么多年，按理来说，小清华应该是他感情最深的病患。可当他听到小清华死了之后，第一反应居然不是悲伤，而是问是不是他杀。那是什么？他杀？意外？他把概率最小的他杀放在了前面。有问题，走回去。你们干什么的？找谁呀？警察江医生呢？哦，他刚才请假出去了。哎呀，他最近也不知道怎么了，总请假。我这1个星期都替他顶3次班的。哎，来了，江医生。小清华的事情我听说了，来看看你们来。哦，江医生，您往里请。哎。能告诉我，到底发生什么事情了吗？我也不知道。那给江医生先拿把凳子坐下。哎，好，我坐。警察来了，看了尸体，说怀疑是谋杀，然后就把孩子给拖走了。您说这怎么可能呢？图什么呀？我要真知道这到底发生了什么，我都恨不得替我儿子去死。那这么长一段时间里面，你们就没有发现一些异常吗？警察总会帮你们去回想一些其他的事情吧？回忆了，他问我们有没有仇人。您说就我们俩都本本分分过日子的人，我们哪来的仇人呢？我们跟人平时连纠纷都没有。那图财害命嘛，这就更不可能了。您知道，这些年为了给小清华看病，我们家现在穷的是一无所有了。哎，那也就是说，你们也没什么线索是吗？没线索，哪有什么线索呀？哎，您这么一说，倒提醒我，1个多礼拜之前吧，小清华在医院跟我说，他总感觉后边有人偷偷跟着他，弄得他后背发凉。哎，您说这算不算线索呀？这个你跟警察说了吗？没有，这是您来，我这才刚想起来。我应该给林警官他们打个电话说一声。别，老吴，坐，老吴，你别着急啊。我要跟你说，有的时候小孩子说的话，这不能信。那万一指错了这个探案的方向，那就出大事了，对不对啊？人死呢不能复生，这种调查线索的事情，咱们就交给警察去做。你们2口子就好好的在家待着，等警察的答案出来。我说的对不对啊？对，我给你倒杯水。是，江医生，您说的对，别再给警察同志们添麻烦了。没错。下午呢，我还有个手术，我就先回去了。你喝杯水再走呗。不了啊！这样，以后呢，我有时间就会来常看你们来啊。以后你们2口子有什么事儿，随时跟我说。谢谢您，江医生。那我走了。江医生，您慢走啊。好，别送了。江医生对小清华的态度怎么样？江医生对每个病患都很关心啊，尤其是小清华这样的重症患者。求求你，我不想治病了。好，小清华，你是男子汉，一定要坚强啊！医生在这儿呢，会把你的病治好的，一定要坚强啊！这么小的孩子遭这么大罪啊，看着怪可怜的。是啊，成年人也遭受不了这么大的罪，这一撑还3年。如果他是我的孩子，我绝对不会让他受这苦的。我会选择让他舒舒服服的度完自己最后的日子，开开心心的离开这个世界。这么说的话，江医生其实并不推荐小清华父母继续治疗。但选择权最终还是在家长。所以他的父母还是选择了继续治疗。
是的。那江医生对他父母这样的做法是什么样的态度？江医生之前问过我们，给病人治病究竟是尊重家属的意愿更重要，还是尊重病人的意愿更重要？如果治疗变成苟延残喘，变成一种对病人人格和尊严的折磨，那我们当医生的这一切努力还有意义吗？登记呢？我们扩大了搜寻范围，在江边的树林里找到了这些，不知道对案情有没有帮助。蝴蝶结发卡，还挺心动。师傅，外环路。啊，师傅，帮我把窗户开一下，我透透气。啊，谢谢啊。这个人呢，就是小清华的主治医生，叫江岸。我们今天对他进行了走访，可结束之后呢，他立刻就与医院请假消失了。监控没有拍下他的行程，他的手机也关机了，并且没有回到家中。这个江岸啊，在1周前开始频繁请假，行踪诡秘，没人知道他在忙什么。而且他还低价出售了自己的私家车，把自己的存款全部都提现了。那要这么看的话，这人是有点问题。如果他要是嫌疑人的话，他的作案动机是什么呢？他其实向他的实习医生透露过，他觉得孩子治病是一件非常非常痛苦的事情。他难道以为他自己是侠盗罗宾逊吗？不想让小清华继续忍受病痛，所以自以为是的替病人做出了生命的选择。我跟你说，这人没准是个疯子，在背后搞什么害人的医学实验，把小清华当作实验品，结果出了岔子，把人杀了呗。行了，你这脑洞开的已经够大。林涛，我跟你说了多少次了，你少看那些脱离现实题材的影视剧行不行？行了，请他回来配合调查。来这边。今天下午他是几点离开医院的？是步行还是开车呀？大概是下午2点钟左右，步行离开的。你刚才是在笑吗？
还是我眼花了？你眼花了？我就说嘛，你哪会笑啊？肯定是我盯监控盯久眼花。你那边进展怎么样？刚完成汇总，要找到线索还需要点时间，不跟你们多说了啊。给你们带的蛋糕放这儿了。虽然秦明你这个臭小子今天开会又怼我了，但我觉得吧，你说的对，应该是我想多了。走了。我已经把江岸身边的同事、朋友电话都打通，没有人能联系得上他。他妻子现在人在美国，也联系不上，这怎么办呢？没关系，你累了吧？要不先回去休息吧。我没事儿。你那边还有多久？我快了。尸检报告不都做完了吗？你还在做什么呀？我把小清华的血液送到了省厅，看看除了治疗药物之外，还有没有其他化学成分。如果幸运的话，今天晚上就可以得到消息了。你还真相信林涛的鬼话？虽然概率极低，听着也挺荒谬的，但万一愚者千虑，偶有一中呢？那你刚才怎么不告诉他？他要是知道你听取了他的意见，并且呢认真求证了，他一定会超级高兴。我是在等这份报告，这样才能心安理得吃他的蛋糕啊！太好吃了，果然贵的蛋糕就是不一样。不是你这合适吗？深夜服毒啊？这有什么不好的？生活已经这么难了，要是再上位的话，那才不好呢。你也尝尝，这蛋糕真的很好吃。安然，你要是累了，就先回去吧。资料做完了。已经发给李队了。怎么了？哎，我有个问题想问你。你后悔做法医吗？不后悔。就算看过这么多善恶，看过这么多残酷的真相，你也不后悔？你怎么突然问这个问题啊？我不知道，可能是小清华的事情让我觉得特别无力。我可以尽可能的把尸体缝合的干净整洁，但是他们曾经都是活生生的人啊。我觉得不管我再怎么努力，好像都没有办法抹掉他们生前的痛苦。但如果不是因为你，陈美娟可能一辈子都不知道她女儿这么记挂她。
死者呢虽然已经离去，但寄托的感情不会消失。读诗对语，我们呢是让这些情感不会落空，这是一件很有意义的事情。再说了，让罪犯得到制裁，才是对死者最好的告慰。我相信，我们一定可以为小清华讨回公道的。谢谢你啊，安然。其实我觉得，你真的挺棒的。怎么突然会夸我啦？哎，你以后多夸夸我吧，你天天夸我。省厅那边回消息了，我们去跟李队汇报吧。啊。哎，什么时候来的？吓死我！来之前可不可以吱一声啊？从你打呼噜开始，我就已经到这儿了。你要是累了的话，就先回去休息吧。天快亮了，这边我来盯着。那怎么行啊？咱俩好不容易待在一块儿过夜的，这可是加深感情的绝好时机啊！我告诉你啊，这不叫过夜，这叫执行公务。注意你的用词。哎，是这个人吗？应该是。监控里的人的鼻骨曲线和奸案相匹配，应该就是他。看啊，他先是从医院的小路进入船厂，然后又从船厂的另一头离开，所以我们一开始调查医院的出入口就没找到他。但他为什么要去船厂啊？难道是为了去找小清华的父母打探消息？有这个可能。继续追踪这辆车的路线，辛苦了。好。找到了，他最后的落脚点是南城区鼓楼1巷的一家小旅馆，我现在就把位置发给你们。连涛，我们走。好。秦明呢？秦明和林涛发现了一些新的线索，所以一块出去了。怎么了？我们也找到新的线索了。我们在江边找到了3组新鲜的脚印，一组是成人留下的，一组是2个小孩一起奔跑的。怎么能判定是一起奔跑而不是分开呢？因为这脚印是平行的，相互没有踩踏的痕迹。江边的草丛很荒凉，看起来挺吓人的，一般小孩是不会去那里玩的。对的。我认为这组小孩的脚印肯定有死者的，但不只是死者。你看这个足迹啊，它的鞋底呢是一个小熊的图案，应该是双女鞋，而且尺码跟小清华的也不一样。我们通过足迹推测出这个小女孩的相关信息。身高1.35米，体重26公斤，这个身高和体重年龄大概8到9岁。你们是觉得这个脚印跟小清华的案子有关系？是的。我们在这小女孩的脚印里发现了藻类残留物，和小清华身上的一样吗？没错，而且部分脚印显示，这个小女孩曾被拖拽过。也就是说，除了小清华以外，这个案子很有可能还有另一个小受害者。你们看这个脚印，很蹊跷，很像是一个成年人加上一个小孩的体重后留下的成人脚印印记。这条巷子里面窄，车开不进去，我们走进去吧。
指挥中心的人说，他应该没有移动过，所以可能还没有离开这条巷子。江岸，站住！哎。